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明，现在已经到海边了，好累好累的那种感觉。不过希望能有个美好的回馈哦。走路。哎呦，刚说没有猎物呢，看前面发现一个亮，哎呦，之前就亮过，大青龙，大青龙，它洞口旁边那，找回去，先打开盖子，这个就先抓了这打水，先打水，轨迹不能破了啊，东西在这里。要抓快一点！哎，完了，按住它了！啊，它好像动一下。哎，好，大青龙，哎呦，可以啊 ，OK， 不错的惊喜哦，再找一个。哎呦，前面看到吗？应该是条死鱼。哦吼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大条青衣，是吧？是青衣吧？你看，哦，这么大条青衣，挂了，哇！可惜了，柚子怎么样？看一下，柚子摸上去可以了。看一下腮部，看鲜红吧？哦，大紧肉，很爽，很爽的。赶紧收拾，放到桶里去。陆建螺，陆建螺。夹得挺紧啊 ，OK， 不错哦。哎，白面金塔螺，陆金螺。看一下我这里发现了什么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有个丁螺都没看。哎呦，嘿，哈，看，靓仔出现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。哎，哎呀，收去了，收的很快的这里有，哎呀，嘿，不错哦，赶紧来到桶里放起来。哎呀，移动，哎。看它移动了，丁螺，对呀，不错，这个是移动了，不过这个是寄居蟹，对呀，这个是寄居蟹的。这种地方看这种丁螺是要被眼力的，有时候它就在你眼前，有时候你就看不到。哇，涨潮了，这个是不是？这不是。它也在这里，我说呢，这个要仔细看的，一眼前，不错哦。要慢慢的仔细的看，才能看得到哦。有，
嘿，像这种就不用仔细看了。这里，哎呀，前面，哎，有油。嘿，可爱的小尾巴出现，响螺尾。呀 ，OK， 哎呀呀，看，响螺。辣螺，哎，你发现2个辣螺。辣螺就是太少了，多的话可以收。再发现1个，3个辣螺，哎，贝壳化石，这里都是这些，咦，嘿，在这里又发现条，哈，嘿 ，OK， 哎呀，来，哎呀，哎，有了，哦，今天碰到海鳗鲈，嘿，哎呀，这条软刚刚的，看到没有？好，然后桶里放起来。那好了，那就赶紧回家了。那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了哦，拜拜。走了。